王子没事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放一个鸡油。请你们一人选三支不同颜色放在前面。好，现在由车车先甩骰子，黑色。好，选一支黑色放在鸡色上面，顺便把鸡色压下去。换一一闪，黑色。好，黑色。换哥哥闪，绿色。哇！Wee!